这天气说变就变，回想昨天或者是前几天，我们这小日子用完美来形容，再好不过了。看着眼前的鸡蛋饼，仿佛也是暖色调的，不过鸡蛋饼本身就是暖色调的嘛。可打雷下雨天就不一样了，所有本身是暖色调的东西，通通会变成灰色。尤其是这次南昌事件，把我吓得也不轻啊。某小区的20楼住户居然被这个大风从20楼吹倒在1楼遇难了。刚听到这个新闻，我还以为是在开玩笑。这几年的造谣新闻我也听了挺多的，所以有的时候会怀疑我自己的耳朵，或者也质疑自己的一个判断能力吧。不对，当我听到这个新闻的时候，正好是4月1号愚人节，这不是让我回想起我读书那个时候的4月1号吗？我为什么对这个日子记得特别的牢？那是因为我在读书期间，我们班主任是非常喜欢张国荣哥哥。那个时候我们还小，也不懂事，人有的时候也挺贱的。读小学期间的班主任基本上都是挺凶的，而这个班主任就不一样了。首先他的性格很好，而且也挺愿意和我们分享他的兴趣爱好以及他喜爱的偶像。那个时候获取信息的最好来源就是收音机了，再加上我们又是住校生嘛，一大早老师要顾的学生太多了，所以我们才有机会可以获取娱乐资讯这方面的新闻吧。于是在4月1号就听到了一个噩耗，那就是张国荣哥哥去世了。对于我们小朋友不可能去分辨这个新闻的真假，但是我们肯定会朝着一个方向去走，扣住愚人节的主题。等我们班主任给我们上晨会课的时候，立马先告诉他这件事情。作为当年的小朋友的我们，只想知道老师伤心的样子是什么样子的，和小孩子的我们是不是一样？恶搞是大部分，但是这个成分肯定也是有的。最后好在这个班主任也没有和我们斤斤计较，反而谢谢我们及时的告知他这件事。因此愚人节这个季节我是记得非常的牢的。今年的愚人节这个新闻让我大开眼界，事件我在这里就不多说了，尊重遇难者吧，算是。由于我的认知比较局限性哦，我就没有办法理解大风一般把整个房子都卷走，而不是专挑20楼或者是哪一户人家来卷走。我有个问题也挺好奇的，就是开着窗就这么几户人家吗？然后又中招了，又或者这几户人家的窗的质量是特别的差。总之在愚人节里得知这个新闻，其实是没有办法用科学来说明什么的。正好前2天我的窗户也是突然之间坏掉了，刚刚换不久，质量到底好不好啊，我也没办法去鉴定。南昌事件给我们每个人都带来一个警钟吧。第一，要认真的对待每一件事情。第二，常识性的问题不要忽略。